这台奔驰270发动机都有这个通病吗？我们拆开发动机一看便知。拆开发动机，发现气门用手都能按动，这就是气门弹簧断了导致的故障。你看这弹簧已经断了2节，这奔驰270发动机它是真不坑穷人啊！缸盖部分维修完毕，我们开始安装发动机。发动机安装完毕，启动车辆试一下。发动机运转正常，抖动故障彻底解决。